诸位同学大家好，昨天讲到以宁人之凶，乐人之善，济人之急，救人之危。凶在危急，在今天可以说到达了基础。人已经不是一个两个人，也不是百人千人。今天我们看到这个四句话，几乎是指地球上整个人类啊，遭遇到大灾难，怜悯不是只有一个怜悯的心，那有什么用处？怜悯是要拿出行动来，这个行动是从内心里面彻底的忏悔，宗教里面所讲的悔改啊。那才是真正的生起怜悯心。全世界的大灾难怎么形成的？我们在讲经之中讲过很多次啊，首先你要认识我们现在居住这个地球，这个太阳系，这个银河系是我们的医报。医报随着正报转，佛在大乘经里面讲的太多了。你要真正懂得这句话的意思，你就晓得全世界的灾难，太阳系的灾难，银河系的灾难，根源从哪里来的？我自己行的不善啊，因为这是我的医报，医报是随正报转的。啊，众生解决不了这个问题，一定要受这个灾难，要受果报。他的认识错误了，以为这个事情与我不相干。啊，这些人做错了，我没做错，这个观念错误了。啊，一切人是我们自己的人事环境，一切物是我们生活当中的物质环境。今天人事环境、物质环境都不好，追究其根本的原因，我们自己存心不好，我们自己做人没做好，所以我们医报环境如此的恶劣。这个是消灾免难根本关键之所在，
所以自己要认清楚啊，自己要知道回头啊。啊，以往起心动念，无不是为自己。啊，自私自利，所以才造成今天这个局面，搞成这个样子。心量太小了，在这个大劫难来临的时候，这一棒很重啊，终于把我们打醒了，彻底的改过自新。为一切众生受苦受难，这真的明白了，真的醒过来了，真的悔改了。大乘经教，佛菩萨的教诲，果然有机缘落实，我们赴汤蹈火在所不惜，我们要去做啊。与佛教诲不相干的，决定不能做。对于自己这一生有大利益，我们也不能要。啊，我们知道那些东西是诱惑，啊，那些东西是眼前的甜头，名闻利养，啊，世间人羡慕的荣华富贵，啊，这些东西转眼云烟，后果是在三途啊，是苦报啊！迷的时候不知道，觉悟的时候清清楚楚、明明白白。我们自己觉悟了，明白了，要把这些道理、这些事实告诉有缘人。佛家常讲，佛不度无缘之人。什么是有缘人呢？他肯听，他能够理解，能够接受，能够依教奉行，这是有缘人。所以我们自己到各个地方去弘法，首先我们要懂得观机。观机里面最重要的是常住大众，常住大众如果缺席，不喜欢听，是外面信徒啊还不少，这地方不能去。这是给信徒们戒缘，常住没有意思学佛，常住还搞自私自利，常住的是还搞名闻利养，没有把佛法当作一回事情，这怎么能去？所以今天书上讲到什么是凶，什么是为，什么是急，我们要认识很清楚、很明白，这不是小的凶灾，不是轻缓的危机，非常严重。我们今天教人，
苦口婆心教人，几个人相信？教人家要怎样怎样做，自己做不到，人家听了打很多疑问的，许多问号摆在那里。你说的是真的还是假的？释迦牟尼佛，他老人家当年在世，说到做到。实在讲，他是做到之后才说的。我们实在是粗心大意，像释迦牟尼佛一生的行医忘得干干净净。他的行医就是我们的表率，就是我们的榜样。世尊为教诲众生，为宣扬正法，不辞辛劳，佛太辛苦了，佛太累了，我们在经上没看到过。一大藏教这种字眼没看过。我们今天怎么可以说累？怎么可以说辛苦？怎么可以说受不了？这不是佛弟子的话，魔的话。魔王里面有这些智慧，佛菩萨没这些智慧的。所以在大灾难严重危急之时，我们今天还有机会在这个地方学习，这是三宝加持，这是大家过去生中无量劫累积的善根福德的因缘成熟。往后这些苦难众生如何得度，要靠你们。你们有没有想到呢？如果想到这桩事情，也能不努力，也能不发奋呢？也许同学们要问，我们善根福德很薄，智慧很少，我们能办得到吗？佛在经上告诉我们，一切众生善根福德智慧跟如来无二无别，你不相信吧？可是现在没有智慧呀，现在没有智慧，你说烦恼该付出。你对自己没信心，学佛头一个恢复自信心，克服自己的烦恼习气，决定得到诸佛护念。福报不够，自有龙天善神保佑你，加持你，绝不求人。
啊，世间再大福报的人，不可以开口向他要一分钱，那是他的事情。啊，我们向佛求，向佛求真理正法了，这张家大师当年教给我的，我们的心永远清净，永远是自在的。佛教人断卧修善，破迷开悟，转凡成圣，我们所学就学这三桩事情。缘具足，我们对于这一切苦难众生多做一点事情。啊，缘不具足呢，少做一点事情。没有缘不做嘛，哪里可以强求呢？有一丝毫强求的心，你就不自在了。换一句话说，你就没有智慧了。我们今天求，为一切苦难众生求，绝不是为自己求啊！啊，为自己求造业。啊，为一切众生求，这是福德，这是功德。啊，学佛学的这么多年，连这一点道理还不懂吗？啊，所以我们今天怎样救苦救难？啊，那就是真正回头。把自己从前所造的一切恶一定要断，要断得干净。还没有修的一切善，从今天起努力去奉行。啊，什么是善，什么是恶，感应篇是最好的标准。啊，印光大师为我们介绍的。佛讲了许多标准，善哉大乘经论不容易读诵啊！啊，感应篇这一千多字，他把这个善恶集中在这个里面，句句都是佛经上所说的，所以这部书就是佛经的。我们修行第一步断卧修善呢，就依照这个本子来奉行就行了。转迷为悟，华严是最好的教材啊。般若也是最好的教材啊。转凡成圣，无量寿经是最好的教材。啊，我们不必涉猎太多，涉猎太多了分神。还要费许许多多的时间，在佛法里头抓住重要的纲领，
懂得一句就做到一句。这个注解里面举了很多例子，都是讲古大德怎样去帮助别人，这些例子我们可以看，可以做参考。我在此地跟大家讲的是总纲领、总原则，是从根本就起。根本法里面依报随着正报转，这决定是事实真相。一切法从心想生，华严讲的唯心所现，唯识所变。我们对于这个基本的理论，万法的根源，要把它参透啊！我们就晓得怎么做，我们也有信心去做啊！真信切愿，怎么不能转境界？希望同学们把这段事情多想想，多观察，多体会。这四句当中有一句乐人之善，什么是善，也要把它认识清楚。世间所有一切好事，夹杂着私心在里面，就不善了。它有90%是为公众，里面还夹杂着1%为自己，不善了。毫无私心，那叫纯善了。我们要把标准提到这个境界，也许同学说这个境界太高了，一般世间人做不到，我也晓得。我们自己要提升到这个境界，要求别人就不必了。要求自己要纯善的，要求别人，人家90%为自己，10%为别人，不错了，很难得了。为什么？他没觉悟嘛，他不了解事实真相。觉悟的人决定不可以，加1%的私心都不可以。我们在这里天天讲，天天劝，总希望诸位一下醒悟过来呀！劝的时候好像醒了，明白了。我们离开这个桌子，又糊涂了，又迷了。所以世尊劝人要劝49年。49年究竟有多少人醒悟过来的？不多。
啊，真正醒悟过来少数人，这个少数人就是根熟的众生。还没有回头的人，他没成熟吗？没成熟，让那些成熟的人继续着再帮助他们。正法久住，代代都有传人呐。这个众生才有福。现在教学比过去要艰难得多，无论在德行、在智慧，说实在的话，都要超过古来的祖师大德，才能挽救世运呢。跟古来祖师大德同样的智慧德能，救不了这个世界。我们不真干怎么行啊？不真干，不但帮别人的忙帮不上，救自己也救不了。真正有能力帮别人吧，你就能自己就能得度，自他不二啊！好，今天时间到了。